这是印尼有史以来最邪门的恐怖片，它巧妙地将西方恶灵和东方的因果轮回完美融合，简直让人又爱又怕。赶紧艾特你的大冤种朋友一起观看。故事开始，女孩烧了3天3夜都没有丝毫退烧的症状，母亲尼嫂见状立马启程去市区给她祈福。路上夫妻俩一直冷眼相对，和刚才看到女儿时的态度截然相反。就在周围的气氛降到冰点之际，对面的大货车司机突然犯困，下一秒两车相撞，而悲剧也毫无意外的发生了。不久后警察赶到现场，同时一起出现的还有夫妻俩的女儿。看着父母的惨状，特诺忍不住失声痛哭，他连忙跑去查看母亲的状况，可就在这时，父亲竟突然起身死死掐住了他的脖子。虽然刚才的一切只是个梦，但却真实的可怕。特诺担心，如果自己真离开父母前往城镇生活，他们很有可能会发生意外。家中的保姆闻言赶忙安慰特诺说，他一定会帮忙照顾好父母。英达的话暂时缓解了特诺的焦虑。这时门口出现了2名警察，他们带来了特诺母亲离世的噩耗。特诺姐姐迪瓦得知消息后特意赶回来，准备和妹妹一起送母亲最后一程。两人先来到抢救室看望生命垂危的父亲，如今他只能靠机器勉强维持生命体征。迪瓦不想让父亲遭罪，于是打算让他体面的离开。可特诺认为父亲还有救治的希望，说什么都不愿放弃，而姐妹俩也因此产生了分歧。但迪瓦却说出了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 termasuk mikir soal biaya nih. Sekali bapak minum obat itu harganya bisa buat kita makan sebulan, masa nggak bayarin gue？ 万般无奈下，特诺选择了妥协。两人把父亲阿尼公带回家后，为母亲举办了葬礼。得知消息的众人纷纷前来悼念，其中就包括塔乔和他的母亲耶姆，他们属于阿尼公的外室，因此迪瓦并不欢迎两人的到来。但为了顾全大局，特诺还是招待了他们。听到耶姆说想要看看阿尼公，特诺带着他来到了病床前，随即他又拜托耶姆给父亲朗读圣经。特诺准备去招待客人时，他无意间听到了迪瓦和丈夫的对话。Satu lagi sama-sama kena masalah. Sing masalah ira sepele. Warisannya bapak kayak iso untuk membantu menyelesaikan masalah kita. 见父亲还没死，姐夫就打起了他的主意。特诺心里很是难过。与此同时，正在为父亲祷告的耶姆竟遇到了怪事。他低头捡眼镜期间，阿尼公突然就坐了起来。Tenang pak, tenang pak. Sare rumiin deh pak。安抚好阿尼公后，耶姆再次寻找眼镜，怎料床下又出现了一缕头发，紧接着床面还产生了严重凹陷。然而等耶姆起身查看时，阿尼公却并无任何异常。耶姆本以为是自己看花了眼，谁曾想下一秒，有只长着利爪的怪物瞬间便出现在了床上。闻讯赶来的众人直接破门而入，只见耶姆正一个人在那儿吼叫，他嘴里还不断重复着他醒了，他醒了。显然几人根本就不信耶姆的鬼话，迪瓦更是恶狠狠地盯着他。注意到他的眼神后，塔乔急忙把母亲拉走。可诡异的事情这才刚刚开始。晚上英达给客人准备晚餐时，他扭头一看，走廊的灯光突然熄灭，随即有个熟悉的身影出现在了眼前。英达知道那人就是阿尼公。然而他走进房间一看，阿尼公却安然无恙地躺在床上。英达顿感脊背发凉，如果躺在床上的是阿尼公，那么不远处的那个身影又会是谁？还没等英达把此事告知别人，他耳边又传来了一阵吵闹声。耶姆以上厕所为由偷偷溜进阿尼公的房间，随后他还把一个护身符放到了枕头下面，结果刚好被特诺两姐妹抓了个正着。迪瓦义愤填膺地指责耶姆，他就是想害死自己的父亲。耶姆觉得很是冤枉，还声称自己这样做也是想保护阿尼公。姐妹俩根本不信他的鬼话，两人不仅毫不留情地将其赶走，还把护身符也扔了出去。半夜迪瓦去看父亲时，发现他一直坐在床边低喃着什么。迪瓦本想将父亲唤醒，怎料他竟一把抓住了迪瓦的手。迪瓦被吓坏了，他果断拿起包就逃离了这里。回家的路上，迪瓦耳边再次传来了父亲的呼唤，他小心翼翼地回头望去，只见父亲就站在不远处，静静地看着自己。次日，特诺得知了姐姐去世的消息，可还没等他从悲伤中走出来，父亲又盯上了塔乔。塔乔无意间在家里发现了父亲的身影，于是好奇的他走了过去。Dia akan datang.
与此同时，正在朗读圣经的特诺突然被一阵急促的敲门声打断。来人是当地的2名警察，他们之所以会找上特诺，是想通过他调查出迪瓦被杀的真相。据警察了解，几天前迪瓦曾和塔乔发生过争执，而原因就是为了父亲的遗产。特诺对此并没有隐瞒，他清楚地记得那天塔乔曾说过自己一定会得到想要的一切。听闻此事，警察怀疑就是塔乔杀了迪瓦，可他们准备对其实施抓捕时，塔乔早已溜之大吉。事后耶姆悄悄找到特诺，并和他说了一个惊为天人的秘密。 Ada jin di dalam tubuh Bapak. Bapak tahu ngerti kok. Kalau suatu hari nanti jin itu akan membuatnya sengsara. 听完耶姆的话，特诺终于明白，祷告那天耶姆之所以偷放护身符，就是想要让他守护阿尼宫。此时另一边，塔乔已经危在旦夕，他发现不远处站着一个男人，可无论他如何呼喊，对方都没有半点回应，而且那人还一直用头撞击木桩。如此瘆人的一幕把塔乔吓得瘫倒在地。就在他准备逃跑时，不远处传来了父亲的呼唤。塔乔一边回应，一边不自觉地向后退去。这时他惊恐地发现身后竟站着一个白发恶魔，恶魔一直死死盯着塔乔，两侧的瓦片也在他的操控下不断掉落。塔乔见状急忙往仓库跑去，结果有只鬼手突然从地面伸了出来。危急关头，英达及时赶了过来。与此同时，特诺也遇到了怪事。恍惚间，他听到了父亲的求救声。特诺顺着声音来到房间后，他发现父亲一边低语着让自己去死，一边狂吐黑血。正当特诺不知该如何是好时，身后的房门还诡异地自动打开了。特诺本想借机出去，怎料却听见小米的房间里传来呼救声。担心他出事的特诺急忙跑了过去，谁知刚安抚好小米，灯光就骤然熄灭。Mbak Retno ngapain di kamar Ismi? 小米一直冷漠地看着床上发生的一切，直到英达出现后，他这才离奇倒地。好在最后特诺有惊无险地逃过了一劫。这时英达发现小米的后背有一大片烫伤痕迹，而他也因疼痛止不住大哭了起来。接连发生的灵异事件让特诺意识到，他们一家很有可能是被恶魔给盯上了。于是他找到了当地有名的萨满，在萨满的指引下，特诺回到家中，特制了一杯圣水，随即他将其摆放在面前，并在凌晨12点准时念起了咒语。然而特诺刚念出一句，天花板便传来了异动，紧接着周围阴风四起，圣水也开始不停抖动。特诺感知到身旁有人出现，于是下意识地扭头查看，只见恶魔此刻就站在父亲身后，操控着他。Aku Wiryo kui aku. Penjalamu? 特诺一回头，父亲又恢复了正常，可他刚放松警惕，恶魔就再次出现。他二话不说，便死死掐住了特诺的脖子。好在关键时刻，特诺奋力挣脱束缚，逃了出来。第二天，英达给塔乔送饭时，他看到塔乔一脸狼狈，于是愧疚地哭了起来。原来是英达杀死了迪瓦。为了逃避责任，英达故意把带血的刀放到塔乔家中，将罪名嫁祸给了他。而他之所以这样做，是为了救自己的女儿。塔乔闻言，并没有丝毫怜悯，他直接掐住英达的脖子，不断发泄内心的愤怒。但很快，剧烈的疼痛感便袭满了塔乔全身。没一会儿的功夫，塔乔就因中毒身亡。晚上，特诺找到英达，让他躲在房间里不要出来，因为萨满已经答应会帮父亲摆脱恶魔的纠缠。可英达听到这个消息后，却面露难色。随即，他还悄悄来到外面看萨满做法。萨满让特诺把水倒在父亲身上，然而刚倒下去，父亲就开始浑身颤抖。几乎在同一时间，屋内的小米也发出了阵阵哀嚎。英达急忙回到了女儿的房间，可女儿的身后却不断涌出鲜血，而圣水也开始跟着流失。片刻过后，父亲终于恢复了正常。就在萨满庆幸自己救下了阿尼公时，英达突然出现，用刀捅死了他。随即他又把矛头转向了特诺。Apa yang aku lakukan di kau Ismi? Adikmu sendiri, Mak. 原来阿尼公是个名副其实的渣男，他不仅有外室，还和保姆英达有一腿。阿尼嫂得知此事后愤怒不已，她本想让巫师给其下咒，但奈何阿尼公身上有护身使者，恶魔根本无法靠近。于是阿尼嫂便退而求其次，让巫师对小米下手。没想到小米一觉醒来后，果真有了反应，看女儿生不如死的样子，英达很是心疼。他找到阿尼公，想让他把护身使者转移到小米身上。阿尼公对此并没有拒绝，
血，本来想着祈福回来后就进行转移，可没想到出了一场意外，而这件事也被暂时搁置。眼看小米的病情一天比一天严重，英达便决定杀掉除小米之外的所有孩子。如此一来，护身使者就会按照血缘顺位制传到小米身上，这样他的病情就会随之好转。正当英达准备杀死特诺时，阿尼公的身体突然出现了异常反应。Katakan, kau rela menerimaku dan aku akan menyelamatkan nyawamu。为了自保，特诺只能答应下来。眨眼间的功夫，恶魔就附身进了特诺体内。他拔出身上的刀，随后发出了一声刺耳的尖叫，同时桌椅倒地，房门紧闭。英达见状，立马疯狂逃窜，可他根本就不是恶魔的对手。特诺疯狂用头撞击房门，即便已经血流不止，他也没有停下的意思。最终，特诺成功抓住了英达。然而，就在他准备给英达致命一击时，不远处传来小米的呼喊声。特诺听到动静，当即邪魅一笑，他知道报复英达的最好方法就是杀掉他的女儿。说到底，英达也是一个母亲，即便已经遍体鳞伤，他还是奋力爬了过去。英达苦苦哀求特诺，希望他不要伤害小米，可特诺根本不为所动。他用尖刀划破小米的皮肤，然后把里面的头发丝拿出来，将其放到了恶魔手中。可令几人都意想不到的是，小米的病情竟突然好转，而特诺也恢复了神智。原来恶魔也有好坏之分，关键时刻是小米唤醒了恶魔内心的善，甚至替他解除了巫师的诅咒。至于被仇恨冲昏头脑的英达，最终也受到了法律的制裁。好了，本期影片至此结束，我是七叶，咱们下期见。